出城！你一个无尺寸战功的少将，如此折腾我大哥这样立有赫赫战功的民族功臣，心里是不是觉得十分痛快？敬请节哀，我节哀个屁呀！谢谢你以前给我奶喝，现在给我饭吃。我说周老师是替我去的，周老师是替我死的。你他妈要干什么做？你不知道以后会有什么后果？这辈子，谁为我想过？这就是地方。演艺的这个圈子里啊，正好是从2年前开始，一下子进入了一个需要高曝光、高营销、酒香也要靠吆喝的一个状态。我也得迎合这个所谓的市场。演完了，电影剪成什么样子，能不能放映，会有怎样的票房，这你怎么能控制得了？评头论足，各种质疑，各种各样的声音都有。第1年你还可以等，第2年你已经坐不住了，第3年就是哎呀，什么剧本找我都可以。我希望可以被别人尊重，得让大家都知道你还在这儿，都妥协。如果你怎么看，我能怎么看？你都笑成那样。我吃的不是荣耀，是胜利的回报。我还是想做自己，单纯的演戏，然后有自己的生活，不为一些名利所拖累。对，就想证明一下，想让爸爸妈妈夸夸我，是我挺好的。买个会员看你，让人家觉得这30块钱啊花的值，这就是我的一个终极目标了。比如跟你聊天，起码我幸福在哪儿呢？就是我所说出来的表达给世界的态度，开始有人会听了，这难道不是一件幸福的事？假装特别不正经的节目组，一帮假装特别不正经的热血青年，希望在娱乐圈里做出点他们认为对的事情。